来看到中和区的基穗国中管乐团日前是前进日本进行教育旅行，除了拜访山梨县的上野原溪中学校吹奏乐团之外，也特别来到去年11月到台湾参访学校的静冈县清水南高校进行教育交流的活动。去年11月，日本静冈县清水南高校中等部学生来到基穗国中进行教育旅行。隔年的5月，则是基穗国中校方带着管乐团的成员到校进行交流访问。清水南校方安排校园导览，看看以美术闻名的学校，校园里都是学生的创作天地。另外，并安排学生以英文介绍学校的多元活动，看看这一群中学生在繁重的课业当中，还能够挥洒自己的青春活力。清水南校方并且安排入班学习，邀请全部9年级学生热情款待来自台湾的管乐团同学。双方同学用英文沟通，加上比手画脚协助，玩得很开心。而且日本同学很用心地利用团体游戏拉近彼此的距离，为异国友谊留下最难忘的学习回忆。今天很高兴能来到贵校做音乐交流，不仅能看到不同的学习环境，也能学习你们的纪律及吹奏技巧。虽然我们的语言不同，但是音乐却是彼此互相沟通的桥梁。因着贵校孩子们的表现，让我们师生有一个共同的印象，就是你们的孩子这么的有礼貌，而且上课这么的专注，对师长们的教导这么的尊敬，这是我们在品格教育上要学习的地方。本日は限られた時間ではありますが、本校をよく見ていただき、授業や部活動で交流を深めていただきたいと思います。今回の交流で両校の相互理解が一層深まり、学校の絆を超えたり文化理解につながることを期待しています。学校的强项都是音乐社团，基穗国中管乐团带来台湾传统歌曲，分享台湾音乐，让日本学生感受传统音乐在管乐的诠释下呈现了不同的风情。而清水南管弦乐团则是带来了迪士尼的相关电影主曲，分享这一些全世界都耳熟能详的好曲目。交流奠定下好友谊，并且约好今年11月，清水南校方还要带着学生再度来到基穗国中参访，让国际性的交流可以带给双方的学生更多的回忆和收获。じゃあもう一枚いきますね。じゃあ皆さん顔出してね。チーズ。中嘉新闻林六刘凡刚综合报道。